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去茨场街寻找我们的早餐。哦。我们看到了美猴王，我上去。金莲记，11点开到11点了。找了很久的火鸡面，在这边有遇到，而且这个是用炭炒的，不是炭的，很特别。是用这个三八配这个面，我这边吃。好热，好热。干嘛看这个？板面，拿板面。吃过，试看看。一口上来。有点药材味道，不错，很香。他讲这个才是真正的手捏板面，在我们那边吃啊，都是像龟爪这样子的，滑滑这样子的。看他拿的肉啊，也蛮大个一下。总共我们吃了38块，2块钱是带车钱哦，一共是42块了。现在是冷的，冰的，壁画都有。这个罗娜，第一次看到有这个红毛榴莲冰淇淋，好吃吗？很酸的，我喜欢。现在就来到这个 Monster Cafe， 在这个茨场街这边，有点隐秘哦。哇，突然好尴尬。哇，这边近了，看到这个喵喵啊，这个请人啊，需要做工来这边做工啊。蛮多人。这个是什么大便的地方？这一些呢就很像我家的 Milky Milky。去好这个猫完了，现在我们来这个清蒸麻辣烫，第一次听到。在这边等那个人补完，等了10分钟没人来，讲话也比较硬。我们现在走过来这边。这边也是有一个清蒸麻辣烫。由于刚才那边的工作人员呢不友善，然后没有碗了，也没有补那个碗，我们只能来这边咯。这边也是蛮多人一下的。这个是它的价钱，食物呢就这样子。哦，还有包水的喂。Thank you。第一次吃这个麻辣烫，吃到28块钱。我发现阿爸。它这个汤啊，越喝越好喝嘞。啊，我看到小红书推荐这个 Lucky Bros， 有人拍他那个米楼很高，跟那个楼一起拍。哎，就是这个楼。哇，很高哦！我觉得我们这喝不完了。OK， 就是有点甜那个米楼。
在我的人呢就在 KLCC 这里后面。这边 Public Bank 这边有人帮忙拍照3张20块。他们呢就会在这边帮你拍照啊。等到那个红绿灯红了之后，清了之后，他们就叫你过来这边等哦。刚才看他们拍照不错看哦，他们还会指导你怎样拍呀，服务都不错。现在我们在旁边呢，今天我们要去吃安哥肉卷炒饭，去看一下。Tomorrow， 不知不觉就一天了，欣赏就会是这个风景。早餐来这边吃香醋面粉糕，这个就是它的 menu 了。要看的话，真挺来看的。很多人要排队，但是他排队一下了，不久。哦，香喷喷的面哦。因为呢，我们有加面水，看起来很大碗。这个应该是他们家自己做的香醋。醋好吃呀，醋非常吃。它的醋真的是好吃哦，我一口醋一口面这样吃。这边总共吃了38块半。我觉得比附近便宜啦，值得推荐。现在我们来这个Wan Utama这个shopping mall走走，这是我们的 luggage， 因为我们晚上就要走了，所以只能在这 luggage 这边逛逛。刚才我们从外面看进来了，很像好多东西好玩的，我们进去看一下有什么好玩的。Let's go, let's go. 看这里用这个买票比较划算，可以玩很多东西。加钱在这边，这个应该是它的里面的整个地图。那没有一杆路洞啊！没有进到你。还有好玩 PS5。我们从这边走到这一边来，它有两个区域的，2栋连在一起的，真的是很大哦。找一个火锅都找到迷路去人呢。终于找到这个了，找到迷路去人了。这边有人要做工啊，在这边做工，5000块。咦，不会贵哦，比古晋便宜。很多人哦，不懂是不是因为是拜六的关系啊，
很多人。这里就是它的造物区域咯，这边就是酱料。如果你不懂怎么去调啊，他这边会跟你讲怎样调。水类就有很多选择了，哇，这么多。海东，海东，海东，哇，不错呀。它的卤肉饭。卤肉饭的话是还好，不是很喜欢。是那个计划，哪一个火锅店这样子的价格会给你这个东西哦？很难遇到哦。好吃一下，它的那个酒味很香，它的猪肠，非常好吃。它这个麻辣真的是够辣又够味哦，适合我这种重苦味的。哦，这边的冰淇淋是自己弄的嘞，像一个海底捞这样哦。真的不错，吃一下。应该是双色。回的时候呢，就要把这边带点面包回去，因为这些面包哦，在我们古晋哦，一个要卖2块多，这里卖1块2不了1粒，买多多，买多多。每个东马人来这边呢，都是买这个面包的。排队回家喽！哎，又开始。我们4天3夜的 KL 这里的旅行呢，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下期见，拜。